今天是来到金山皇后镇的第5天的早上，每天早上会在帐篷区的沙帐外面喝杯美式咖啡，听听外面的鸟叫声，享受着外面森林多金。喜欢露营的朋友，金山皇后区可以来哦，它还有那个露营车的，不用搭帐的，就直接入住吧。很多朋友会觉得夏天那么热怎么露营？因为我们呢都有带冷气，我隔壁帐他也带冷气，所以跟饭店差不多，很舒服的，别担心。